啥情况啊你啊？俺家一酒馆饭呢，你们吃了吗？店门口吗？吃了呀。我给你们做点早饭吧，范总，给你们整点苹果小米粥，再给你们放点红糖枸杞补补气。苹果小米粥，嘎嘎养胃。再给你们整点素馅锅贴，这个方法快，按下去。你这几个行啊，又健康又快速啊！看这面都是嘎子，有剩的，吃完饭回家睡来。这小米粥就开胃了，快喝吧。哎呀妈，那脑瓜睡的辛苦了啊，各位战士！暖心又暖胃，来辣椒油。二位贤弟啊，不至于吧？鲜着灵的是吧？就有点太素了，是不是？好早餐。你们慢慢吃，再给你们整个粉蒸牛肉这个料放里，来点香丝，把香菇倒里，再把小料倒里，香菇蒸菌，虫草菇，哎呦来点天哪枸杞，这两个肉完事儿了，再给你们整个红冻千层卷。哎呦我天，我喝这个喝呢。看，再来一层，擀开。啊，又抹一层。哎妈，本来就困，看整这玩意儿更困，都干透了。看看，哎呀妈呀，这全是馅儿吗？这不搁我面前让粉丝馋。哎呦，妈去！哎呦，有点早餐的气息啊！哎呦，再来一个。